来，我跟你讲，龙虎武师入门，首先要学的就是挨揍。你是可以大有作为，聪明。佳亚，听老爸说。龙虎武师是靠动作决定圈里的地位，你不是一匹普通的马。好了好了，起来了起来了，我帮你抓住这次机会。放手掌上。师徒要当龙虎武师了。没有退缩，没有胆怯，来。我们再训练他第二个动作。不，我怕他跟踢过来。你死定了。比心。等等，大哥，咱们一起拍戏吧，我的戏。